咱的右手边油阿伯啦。哦，咱的右手边是不是有一个像泡面的碗，那个管制塔有无？好像是有六个在遐咧上班啦。嘿，对，就是对。哦，进多好一条都迈过去。吼、哦，那个管制塔的底，那底啊，建20公尺，伊是开遐，吼、哦。啊，为什么那一底底啊建尔吼？因为是要放船啊入去，伊无要有立新游轮啊吼，军舰上回拢无，货柜船拢无，吼、哦，所以伊就开那底底啊建。你卖看开那底底啊建尔呢？开一个爱开20000，拢咱的钱。嘿，拢咱的钱，一个爱20000，吼、哦。啊，伊若咧开桥的时阵有交通管制哦。前后交通管制，哈，为什么爱管制哈？啊，若无咱车开到一半，都一片土，一片地都掀起来，咱骑开车的人会打档啊嘛，后壁会转过来，骑倒来拢会安怎？油门甲吹落去，一般拢安尼嘛，飞起哩，哎，一定扑通落来，对无？扑通落来嘞，你海捞难捞，你要内底无代志，啊，难捞出去外口，你无船员证，就是偷渡海防，就甲你脏掉。哦、所以爱行，咱出去就是台湾海峡。有人讲小姐，啊，遐侪人钓鱼啊，啊，有人过节摆啊船的，无咱遐戆的过节摆啊头刀。你过一年嘛，可能未到平哦。好，啊，咱要伫底看开船上水呢？爱伫湖面，就是上咱这个位置吼，为虾米？一定要坐我的船啊！开玩笑，哈、哦。为什么呢？我跟你讲，因为你若伫桥面要看开桥，交通管制你爱行路去哩，对吧？好，你若徛伫这边，徛伫那边哦，正手边那边，桥开起来，咱一块土地安尼起来，对吧？啊，你若徛伫这边，桥开起来，看到海底。看啥，拢歹看哈。啊，咱伫海边呢，伫湖边遮看是上水的，而且我们开桥都是在下午，还会有夕阳，很漂亮哈。我刚才讲人客讲，甲客，我等下去请人家客出来。我真少去嘛，好硬是吹，一定爱吹你，一定笑，真真免吹啦哈，爱吹嘛，免啦。